今年的情况还是不错的，公司业绩也非常好，所以我希望各位同仁继续努力，啊，然后做得更好。哎，兄弟，请问那个是不是元帅啊？比今年，啊，好。是啊，你想干嘛？谢谢。 元帅，为什么不回我微信？你谁呀、啊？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啊？我认识你吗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竟然装不认识我！ 你们都听见了吗？这个人他竟然装不认识我！你现在装不认识我，那你当初叫我小心丐、小宝贝、小…… 这位小姐，你说我是你男朋友对吧？好呀，那我问你，我住哪？我生日是哪天的？我手机号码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好呀，既然说到女朋友是吧？碰巧，我女朋友今天也正好在现场。 我女朋友就在这儿。 今天是水逆吗？不放过一次机会整我。林太墨没见到，还这么狼狈离开。 你是在说我吗，小哭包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从小遇见了委屈，就喜欢往高处逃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是那么好猜。是，你袁总通透人心。那你猜猜看，我现在想干嘛？ 你找了一个演技那么拙劣的演员，恰好他又是你朋友，而我又当众羞辱了他，你现在一定想破口大骂，但是呢，你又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没关系，想骂就骂吧。恭喜你，你猜错了，你根本不值得让我生气。